具。宫女柔儿、孟福、姊妹、子君、穆贤、淑慧、秀忠、小娜、思琴、玉庄，因牵钩比赛中落败，难辞其咎，罪不可恕。经刑部审讯，论罪当诛，判斩首之刑。姐对不起你，姐姐救不了你。姐姐，我不想死，我真的不想死，我不想死。最爱吃的糕点。你多吃一点。姐姐答应你，每年都会去拜见你，给你多烧一些冥钱。姐
姐姐，时辰已到，送行者退后。姐姐，姐姐，小福有回来，姐姐，姐姐。 来人，把这个宫女押下去。是。棍子手。本太子现在就要将人带走，谁敢阻拦，就是跟本太子过不去。跟我走。也许他们觉得，无论他们犯了什么错，都会有太子殿下为他们出头撑着。我倒要看看这个靠山有多牢靠。
太子当然是不足为患，可是，一只苍蝇会坏了一锅汤，所以，我们无论如何要尽快的除掉这只苍蝇。你也知道，皇上对太子实在是不错。我不看僧面也得看佛面吧？皇上会听你的话。哎呀，说到底，他们是血脉相连呐。即便皇上最后还是听我的，可我也得下一大番功夫啊。我有办法。多谢太子及时相救，如果不是太子，奴婢恐怕早就……哎，别说了，先起来吧。说实在的，是我不好，要不是我离开了京城，你就不用受这个苦了。我心里面很难过，对你，我觉得过意不去。这不关太子的事。怎么不关我的事？你是我东宫的人，我竟然让他们随便把你抓走，还差点连命都没了。我真是没有想到他们竟敢这么做。我这个太子真是太无能了，竟然连自己的家人都保护不了。太子千万别这么说，太子可以把奴婢当作家人，奴婢已经觉得受宠若惊了。孟夫，你曾帮了我许多忙，在我心里，你早就是自家人了。可惜，真正是我自家人的，却从未把我当成家人看待。皇后是越来越不把我放在眼里了。太子殿下今日在刑场救了奴婢，这同时也就违抗了娘娘的懿旨。如果皇后娘娘不肯善罢甘休的话，恐怕……你怕皇后娘娘会对付你是吗？你放心，我答应你，从今天开始，绝对不会再让别人欺负你了啊！多谢太子殿下。姐姐，少妇，姐姐，少妇姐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进去吧，进去吧。哎，小妇姐，你得先跨过火盆才能进去啊！把火盆拿出来。这未免也太夸张了吧！可是君二姐说了，一定要火大一点，这样才可以把你身上的晦气除掉。是啊，要是没把你身上的晦气扫干净，下次再有事，还不知道会是谁呢。大家也只是求个心安罢了。况且这些日子大家都没有睡好过，都在担心你。来，姐姐帮你，来，快吧！1、2、3，谢谢大家。大家都是好姐妹，就不用谢了。下次要是换作是我，不要乱说话。过去的事情大家都忘了吧，否则以后怎么过日子啊？可是小妇姐得罪的是皇后娘娘，真的可以当作是梦一场吗？哎呀，你就是喜欢杞人忧天。听说皇后娘娘，她要对付的根本不是比赛千沟中输的人，孟府只是不幸被牵扯进去，所以大家以后呢都不用担心了。那是谁得罪了娘娘呢？我也不知道。那你怎么知道这件事情啊？哎呀，其实这件事早已经传遍宫中，只是大家不知道而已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大家不要说了，我们去吃东西吧。走，小妇姐。哎，我刚才都替你解围了，你现在是不是可以告诉我，皇后娘娘到底对付的是谁啊？
我只是不想大家担心，随便说说罢了。刚才谢谢你帮我。姐姐，之前我曾经在天牢说，你不是我姐姐。对不起，傻丫头。当时那种情况，说出那些话，也是可以理解的呀。姐姐怎么会怪你呢？可是我也不应该跟你抱怨的呀，因为我做的已经很多很多了。姐姐，我答应你，你跟我说的话，小福一定会记在心里。如果我不能保护你的话，我还怎么配做你姐姐呢？更何况在宫里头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发生什么事。或许哪一天，姐姐反过来还需要你帮忙呢。姐姐，你放心好了，我就算不要命，也会帮你的。不，如果要你的命，姐姐才不要你帮忙呢。姐姐，小福。哎，孟凡、孟福，你们在这儿啊？小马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你这次平安回来，我当然要亲自过来恭喜你啊！这个是我亲自为你修的护身符，送给你，保佑你以后可以平安。谢谢，这次小马也出了不少力。没有了，我真的没帮上什么忙。姐姐都已经跟我说了，我一定会好好报答你的。报答我？哎，我煮饭给你吃好不好？好。不过这顿饭让我来煮，当做庆祝你平安归来，好不好？不好不好，我来煮嘛。我来煮吧。你们两个，你帮我，我帮你的，都没有把我放在眼里，把我当外人了吧？不是，我是真的很想请大家吃顿饭。小马，你就帮我好不好？好啊，我帮你。哎，我们赶紧想想吃什么好不好？姐姐，你想吃什么？南瓜羹。好啊。小马，真的吗？好不好？好好好，我房间还有一个红的，好大的一个呢。众位卿家急着要见朕，有何要事？老臣冒死要向皇上觐见。几位都是朕的肱骨之臣，有什么事先起来再说吧。皇上乃当世明君，你们一片担心都是为了社稷，皇上岂会不知啊？你们有言尽说，言者无罪。臣等此次前来是为了太子殿下扰乱法场一事。太子奉旨去瑶州赈灾，尚未完成使命便返回京城，置瑶州百姓生死于不顾。不止如此，太子还竟然到刑场阻止执法，扰乱法纪，如此大逆不道，臣等担心会引起天怒人怨呐。要说天怒人怨，或者是危言耸听，可太子是未来的皇帝呀，天下百姓可都看着太子的一言一行啊。皇后娘娘所言甚是，有法不依或是赈灾不力，随便一样就足以令百姓寒心。而今两样加在一起，能不令天下的百姓担心吗？是啊，那众爱卿有何提议呀？臣等以为，皇上应该考虑另立太子。什么？另立太子？有这么严重吗？哎呀，另立太子，废除太子，那事关重大，岂能儿戏？臣等当然深明不能轻言废立太子，可是为了社稷的未来，别无选择呀。皇上，就算千秋万世的基业，只要继位者不得人心，
臣民背弃，国运由盛转衰，也只是旦夕之事。请皇上圣裁。好了，皇上明白你们的意思了，你们先回去吧。皇上自有主张。是。皇上，你的意思呢？还有什么要处理的吗？废太子的事情啊！啊，原来是这件事。皇后，你别跟那帮老家伙一般见识了，他们那是小题大做。皇上，臣妾不觉得那是小题大做。你的意思是？我也同意废太子。皇后今日不是才亲口说过，废立太子不能当儿戏，况且太子并没有失德呀。哎呀，这都是面子上的话，在他们面前，我当然要站在皇上这边了。可是，臣妾想知道，难道皇上真的认为太子没有失德之处吗？太子所犯的，只是一点小的错误。一点小的错误，那你觉得他们今天是无风起浪了？朕并不是这个意思。要是他们说对了，那就是太子的错；要是他们说错了，那就是这些人扰乱朝纲，就该被抓起来杀头，留着他们后患无穷啊！皇后，你就不要再为难朕了。皇上，到底是你在为难臣妾，还是臣妾在为难皇上？今天你看看，朝堂之上这么多位大臣，啊，根本就不给皇上面子，简直就是在怪皇上教子无方啊！按照这个情况，都应该拉出去处斩了。可是呢，人家说的都是事实，我们无言以对呀。所以朕说了，皇后，我们就不要跟那帮老家伙一般见识了吗？皇上，难道你觉得我多此一举？朕不是这个意思。那好吧，臣妾以后就不再上朝了，免得妨碍了皇上办事。皇后，你别这样。其实我心里头明白着呢，皇上心里一直只有太子，因为太子他姓李。皇后，你何必这么说呢？你向来知道朕的心思。皇上，臣妾已经憋了很久了，我一直不敢说，可是我今天也不怕说了。皇上一直说，臣妾的建议很重要，可是每次我提到太子，皇上不是沉默就是回避，这是亲疏有别呀。皇上，你不得不承认吧？朕并不是这样。这个就算了，本来嘛，这就是李家的天下，我这个姓韦的人凭什么说三道四啊？可是你看啊，你看看今天这么多大臣都跑来反对太子的做法，来弹劾他。今天看来，站出来的只是这几个人，可是底下到底还有多少人反对太子，谁也不知道。皇上，尧山这个人不随便说话的，何一方更是吧，被称为一方好人。现在连他们两个人都跑出来反对太子，皇上，你不觉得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吗？臣妾身为皇后，难道不该甘心吗？我难道不该来提醒皇上吗？参见王爷、三公子。王爷，三公子猜的没错，尧山那几位大臣
表面上是主动入宫求见皇上，其实是奉韦后之命。哦，想不到连一方好人都被皇后收买了。看来，皇后的势力比我们想象中的要大。皇后娘娘最厉害的一点，就是她懂得抓住人的弱点。一方好人虽是个好人，不过弱点也是存在的。我认识他多年，他一向与世无争，从来不会树立敌人，脸上总是带着温和的笑容。我想不出他到底有什么弱点会被别人抓住。不与人为敌的人，通常有2个原因：第一，就是真的与世无争，但他当真如此清高，就不屑在充满明争暗斗的官场里打滚；第二，他是装出来的，趁人不备时来个突然袭击。可是，这一方好人已年近古稀，行将就木之人还要争权夺利，是不是晚了一点？说的没错，所以还有第3个原因，这样才能解释他为什么一直在做好人，就是怕与人为敌后会被人找出秘密来攻击他。他也有秘密。早年时他仕途不佳，曾经暗地里抛妻弃子，娶了当时的刑部尚书的女儿，从此飞黄腾达。于是这件事便成为他毕生的污点。皇后就是发现了这件事情，所以一方好人也只能俯首听命。三公子是怎么知道的？难道你提前派人查过他？查探他的人不是我，是皇后娘娘。我可没有这么多的人力物力去查探朝中的每一个官员。看来皇后身边也有你的人。放生，你是我的人，你自然也会被人监视，所以有些事情不能让你来做，也不能让你知道，明白吗？属下明白。如今一方好人也站在皇后那边，看来太子更加失威了。这也不一定。皇后也有废掉太子之心，纵使皇帝暂时不愿意，可是假以时日，也无法避免。王爷言之有理，皇上向来对娘娘言听计从，这次皇后更是煽动群臣以助声势，看来这废除太子之事志在必得。难道你们忘了废立太子一事，并非皇上一个人说了算？太子乃是伴君，岂能说废就废？丁大人，皇上交付太子到瑶州赈济灾民，太子竟然抗旨不争，这简直是目无朝纲啊！你目无朝纲的人是你们。之前本太子要你们来商议瑶州赈灾之事，个个想尽办法找借口、找理由推脱。今天竟敢还厚颜无耻，在这说本太子的不是。老臣冒死也要说一句，太子这么做简直是上愧于君，下愧于民，将来如何担当肩负天下之大任？皇上，御史大夫董承文已经奉太子之命前往瑶州赈灾。纵使如此，太子擅闯刑场，破坏法规，乃是不争的事实。如果没有一个说法，皇上又如何服天下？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应该给太子一个机会，理应从轻处罚，以示后效。皇上以为如何？臣以为蓄统之事不可轻言废立。太子虽然有错，也不是什么大逆不道之罪。废去太子之位，要另立王子替补，也非易事，请皇上三思。言之有理。姑息养奸，误国误民啊！如果让太子登基，轻则遭臣民背后窃笑，重则只怕会祸国殃民。皇上，皇后娘娘，皇表叔说的对。所谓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就有《大唐永徽律书》记载，太子罪当等同受刑宫女。那些宫女犯了哪一篇哪一条罪，便该以此来惩罚太子。这么说，那些宫女犯了什么罪啊？老臣不才，昨晚连夜翻遍了《大唐永徽律书》，可是没有一条写明牵钩比赛中败下来的就是死罪呀。哦，如果是这样，那些宫女
他们没有犯罪的话，那太子救了他们，也不应该被判有罪，是吗，皇上？对，牵钩比赛嘛，不过是一场游戏。朕还记得孩童时代，朕也非常喜欢牵钩比赛，那个时候还经常输给八皇帝以及各位皇子。有道是，奖罚分明，这才公平嘛。皇后娘娘，玩牵钩就是玩玩，总不能输了比赛要跟杀人犯一样同等处死吧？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太子是仁者，未来的仁君，解燃眉之急，在虎头刀下救回了不少冤魂，又何错之有啊？输了就该杀，有何不可？你们一唱一和的，想犯上作乱吗？王爷，记得去年安乐公主与宫中命妇斗嘴，结果败了下来。那以王爷之见，你家儿媳是否该处死啊？你放肆！皇上，微臣失言，请皇上恕罪。好了，众爱卿们不必再争论了。朕说过，牵钩比赛不过是一场游戏，输了也没有什么滔天大罪，依朕之见，死罪就免了吧。但是每个输掉的宫女，杖打50。至于太子你擅闯刑场的罪，也就免了吧。就这样吧。谢皇上。虽然以退为进，帮了太子，可是万一让皇后察觉你是站在太子一边的，恐怕他早晚会对付你。孩儿以为刚才的形势，姑姑的心腹大臣全都出来维护太子，如果我没有一些表示，姑姑也会对我们有所不满。原来太子与太平已经暗中形成一党了，难怪你对废太子一事如此从容。不过皇后始终挟天子以令诸侯。刚才我一直担心，怕皇上一时把持不住，栽在皇后手里。只要皇上金口一开，废掉太子，就在所难免。不会的，爹您可以仔细地想想，皇上与太子的关系，可以说是血浓于水。更何况，皇上现在只有这么一个儿子，纵使皇上如何不济，也不会置亲情于不顾的。如果皇上与太子是生在寻常百姓家，或许会幸福得多，至少没有人会逼他们父子相残。如果想要获得真正的幸福，最好的办法就是离开这片是非之地。只要是我李唐子孙当皇帝，我是无所谓。可惜皇后绝对不会甘于只当皇后。太平也不会真的退役，534更加不行。为了李唐江山，我们父子俩是离不开了。我不自命清高，也不孤芳自赏，我也要皇位。但是如果要父亲杀害儿子，妹妹残害兄弟，像这样杀戮不断，我宁可不要这个皇位。所以，像现在这样，若能辅助太子登上大统，我们父子俩也可以减少一点杀虐。感觉如何？感觉不错，好多了。果然有定气凝神之功效啊！那就好。娘娘，通过这件事，一定要谨记。怒气只能伤害自己的身体，为了那些人而伤害自身，实在是太不值了。有道理。我最近都多了几根白发了。
为了那些人，我的容颜是一天天憔悴下来啊。哪里，娘娘，您依然是明艳照人呐。该愁的应是太平公主才是。王爷，你可不能小视了太平啊！此次斗败的是我们，人家可正是洋洋得意呢。今天出来挺太子的，都是太平公主的人。看起来，他们在暗地里早就联手了。是啊，真是高招啊！我们想引他出手，他呢，借太子那把刀来反击我们，既救了自己的心腹，又可全身而退。真是高啊！不过这次交手，我们也并非没有斩获，最起码我们知道了我们对手的实力比我们想象的要厉害，这会让我们提高警觉，知己知彼，才能够让我们立足于不败之地，不是吗？哎呀，你倒是会自嘲啊！不过自嘲也好，能少生几根白发。我倒要看看这个太平，他到底还能忍耐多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福儿，你还杵着干什么？去叫御医。是。福儿，你千万不能有事。福儿，仅仅有实力者，他不能折服佛所设，非人所护。公主，蓉儿她回来了。蓉儿，公主，蓉儿活着回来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你们赶紧去请御医过来，准备衣衫饭菜，待会儿给蓉儿沐浴用膳。是。蓉儿，赶快起来，我们要先谢谢菩萨。起来。
多谢菩萨保佑，多谢菩萨，多谢菩萨。蓉儿，快起来吧，小心。公主，奴婢知道你是为了我，昨夜担心的彻夜未眠。你为我受了这么多的伤害，还差一点送了命，我又怎么可能安然入寝呢？只要是为了公主，让蓉儿走一条什么样的路，蓉儿都不会有怨言的。薛少当年是被冤死的，你是他唯一的亲人，我怎么可能不好好照顾你？我怎么可能让他失望？公主真是对奴婢恩重如山，奴婢无以为报。只要你好好的活下去，就是对我最好的回报，你知道吗？这些年来，要不是有公主在蓉儿身边，蓉儿的生与死根本就没有什么区别。每当我看到那些宫女每天都不知道在盼望什么的时候，奴婢就觉得自己好幸福，因为蓉儿知道，在这深宫中，有人打从心里的疼我、爱我，所以蓉儿在受苦的时候没有喊出来，因为蓉儿心里面想着公主在家里等我，所以半点痛苦都没有。最重要的是，蓉儿知道有人希望奴婢叫苦连天的来伤害公主，所以奴婢更不会喊出来，因为奴婢要为公主争一口气。好，不愧是本公主的人。姑姑的琴艺越来越精湛。早晚常伴青灯，除了敲经念佛，就是弹琴自娱，孰能生巧罢了。侄儿着实佩服姑姑，在宫里面风起云涌的时候，遁迹空门。可惜，想要远离俗世，亦是身不由己。这次请太子来，就是要亲自感谢太子救了蓉儿一命。姑姑言重了，应该是我要谢谢姑姑才是，能够让我拯救无辜。假如没有及时救人，充俊定会非常自责。皇后竟然草菅人命，滥杀无辜，着实可恨。太子息怒，皇后虽然过分，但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不要再挑起无谓的风波。或许是姑姑近日潜心念佛，所以凡事都宽大胸怀。但凡尘终究是凡尘，你不打老虎，老虎就不吃你吗？虎毒不食子，最毒妇人心。可惜皇后从来就没有视我为儿子。太子千万不要轻举妄动，这宫中遍布皇后眼线，万一给她找到借口，有可能就变成羊入虎口了。难不成只能这样纵虎为恶，任她在宫中横行霸道吗？力敌不如智取，你纵有一身勇猛，也无法凭赤手空拳把老虎打死。姑姑所言甚是，可有什么办法？我老了，脑袋想多了就会头痛。太子才德兼备，自会想到办法。不过无论如何，我也是信任的。太子只要用得着我的时候，我定会帮忙。那雌老虎很是狡猾，太子一定要谨慎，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是，姑姑所言，充俊牢记在心。
别怕，你别怕，没事，你醒了。太子，别怕，福儿。我又回东宫了。你回来了，你被杖责时晕倒了，是我把你抱回来的。是你抱我回来的。孟父，我曾经答应过你，绝不会再让人欺负你。可惜我还是没有办法做到，对不起。殿下言重了，是奴婢自己命薄，才要受这些苦。殿下多次相救，已经对奴婢有情有义了。当日父皇在大殿上已经做出了定夺，我没有办法让你能够避免杖责。没关系了，反正都已经受了。我是不是还没有打完50仗，对吗？那还有多少？还有很多吗？我不想再被打，我不想再被打。孟父，你先别着急，你现在最要紧的是把伤养好，其他的之后再说吧。那你不要以后我不要再被打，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，我不想。你别担心，我一定会帮你想办法的。莫凡，小马，小福怎么样了？我刚才去东宫打听过了，经过予以诊断，孟福已经醒过来了，伤势好了很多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小马，我想去看看他。哎呀，那是太子寝宫，不是什么人说进就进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从小到大，我爹跟我都没有责罚过他。虽然我们在宫里是低下的婢女，但小福他就是一向圆滑、善解人意，也从未受到过主子的责罚。这次要让他受杖责之刑，这样的苦他怎么受得了啊？还说呢，那天孟福在刑场上只受了39杖，就被太子给带走了。听我们家鲁公公说，还有11杖需要追究呢。你说孟福才刚醒过来，就又要打，他能受得了吗？哎，这该怎么办呢？我们这些做下人的，生与死都只是主子的一句话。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又有谁会来管我们的死活？奴婢向昭容娘娘请安。免礼。谢娘娘。孟凡，听说你妹妹在牵钩比赛中输了，她还好吗？有劳娘娘操心，孟福正在康复之中。这样就好，你也可以安心了。实不相瞒，孟福好起来之后，还要继续受罚，只怕奴婢敢问娘娘，可有办法救孟福？你以为我的权势很大吗？您是昭容娘娘，权势当然很大。昭容大，太子更大，皇后娘娘更是手握大权。如果可以帮忙的话，我想太子早就出手了。太子帮不了的，我又能做什么？小福他真的很可怜，不过是一场游戏，却要饱受这样的皮肉之苦。娘娘，您向来足智多谋，求求你救救孟福吧。如果今天他有性命之余，看在太上皇的份上，我或许会给你出个主意。可如今呢，他只不过是受些皮肉之苦，我是不会插手的。你要知道，在宫中受苦就是良方，主子气消了，就不会找你麻烦。可是，
我真的不能看到妹妹受如此大的痛苦。你真的不可以看她这样吗？那你就攀附有权势的人，让自己的权势也同样变大。你攀附的权势越高，你的权势就越大。在宫中，你不要让别人受苦，也不要让自己受苦。那你就做个手握生杀大权的人吧。生杀予夺，乃天子之权。朕曾经翻手可杀万民，覆手可救苍生。只要大权在握，朕即天下。你给我！哎，你给我接啥呀？来，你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好，来，我都是。刚才我到东宫打听过了，他们说孟府的伤势好的差不多了，你就别担心了。刚好起来，又要受刑，就好像伤疤要被揭开一样，撕心的痛。真的是很痛啊！孟府他受不了这样的痛楚，如今要他一再受刑，真是……萧马，你说在宫中，怎么样才可以有权势？只能是官位越高，权势越大呀。九品是正2品，权势也算大了吧？那当然。你问这干嘛？昭容娘娘说，要救孟府，就要攀附有权势的人。攀附权势也不易呀。昭容娘娘位列2品，有权有势，可是你别忘了，贵淑贤德四妃位列1品，权势就更大了。而皇后娘娘乃6宫之首啊，母仪天下，权势大的不用说。哦，还有皇上呢，皇上乃是天子，权倾天下。究竟我们要攀附到什么时候，才可以攀到真正的权势呢？没错，翻手可杀万民，覆手可救苍生。只要我大权在握，就可以解救天下，解救萧府。萧马，你知不知道皇上皇后最喜爱的是什么？来，过儿啊，这是天竺国使臣给母后送来的美颜膏。听说呀，只要每天早晚涂一次，就能使皮肤美艳娇嫩，永远像小姑娘那样。谢母后。女儿啊，娘听说你最近睡眠不太好，午夜醒来就再也睡不着了。母后连此等小事也知道。你是娘的女儿，娘当然知道。
有什么心事啊？跟娘说说。谢母后关心，儿臣没有什么心事。没什么心事当然好。如果睡眠不足，可以叫乐师来给你吹奏乐曲，这样舒心畅怀的，有助睡眠。我和你父皇最近都喜欢《霓裳羽衣曲》，挺管用的，你不妨也试试。母后有心了。哎呀，你父皇说呀，好久都没看见你了，你什么时候过去看看你父皇啊？儿臣确实很久没见到父皇了。不如这样吧，明晚请父皇和母后来这里一聚。好啊，娘马上回去跟你父皇说。这块地契就在姑姑的老家沧州，等到姑姑告老还乡之后，就可以安享晚年了。你小小一个宫女，倒也富贵。看来当年在太上皇面前得了不少好处吧？那事情没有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报皇上皇后愁眉舒展，龙颜大悦。我也想在离宫之前啊，让上一局在皇上皇后面前留下好感。那就有劳姑姑了。敬好，敬父皇。父皇，我知道您最喜欢吃掌中宝这道菜，是我特意让御厨教我做的，您尝尝。好，父皇马上就来尝尝这道掌中宝。好吃吗？好吃，果儿真有孝心。好吃就多吃点啊！好，别费了女儿的一番心意。母后，那你也请享用吧。母后自己吃。好吃。女儿，你今天还准备了舞蹈啊？是孟凡向何思月提议，找来天竺国首屈一指的舞姬。好。怎么样？不错，不错，好看吗？舞姿优美，搭配的天衣无缝，看出一片孝心呐。是啊，女儿真有心啊。朵儿，你说这都是孟凡安排？不错呀，啊！你看这个，多好看！真好。好。好，极好，非常之好。朕每人赏黄金10两。谢皇上。既然是孟凡提议的，那功劳可不小啊，就赏黄金50两吧。好。
皇上，皇后娘娘，奴婢斗胆，有个不情之请，奴婢不需要黄金。那你要什么呀？奴婢的妹妹孟福，因为在轻功比赛中输了，被杖罚50。上一次已经杖罚了30余杖，因为体力不支而晕倒，休养了很多天才恢复。奴婢恳求皇上、皇后娘娘可以赦免剩下的10余杖，因为奴婢担心妹妹这次撑不下去。原来是这等小事。皇后，免就免吧。免吧，免吧。谢皇上、皇后娘娘开恩。平身。来，皇上、皇母后，我敬你们。来。真的吗？你真的没有骗我？我干嘛要骗你啊？是真的。可是为什么皇后娘娘会放过我呢？孟福，小马，孟福，我给你带了金虫药。我不用手刑了。真的？这太好了。姐姐以后不会再让你受这种折磨了。在宫中，谁说了算数呢？就算太子说话算数，到最后，我还不是逃脱不了杖罚。放心吧，虽然眼下我没有什么能力，但是假以时日，我一定要让自己有权有势，我就有守护你的能力了。奴婢参见皇上。免礼。谢皇上。这花开得很漂亮，看来你打理得不错。多谢皇上夸奖。这铁树不是已经枯萎了吗？怎么又发出如此茂密的嫩芽？皇上，这都是孟凡的功劳。你竟然可以令它起死回生？都是托皇上的鸿福。人们说，铁树的盛衰预示着栽树人的运气。如今这棵铁树可以重新生长出嫩芽，代表着皇上福上添喜。快跟朕说说，你到底是如何让它起死回生的？朕非常喜爱这棵铁树，一直悉心照料，可是不知道是方法不对，还是哪里出了错。自从它进宫之后，便日渐枯萎，接着就发生了天灾。铁树本身是喜热怕冷，在京师这种地方是很难生长的。只要在根部放一些铁屑，就可以令它起死回生。就这么简单？就是这么简单。他日这棵铁树开枝散叶，那就代表着皇上的江山国泰民安，千秋万代。孟凡，好，你这次做得非常好。要什么赏赐？你说。奴婢上回已经得到过皇上的赏赐，奴婢不敢太过贪心。奴婢只求这棵铁树起死回生之后，皇上的江山可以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奴婢就于愿足矣了。一个宫女都有如此为国为民之心，那就是国之大幸。你理应成为表率，成为大家的榜样。今日朕如果未能论功行赏，他日有识之士又岂会主动为国效力呢？孟凡，还不赶紧下跪谢恩？谢皇上。朕该赏赐你些什么好呢？上次你在上一局替朕安排的歌舞很是精彩，朕非常喜欢。朕觉得你在音律和舞蹈方面相当有天分，不如这样吧，把他安排到上一级去。
回皇上，上一局何思月正好要回乡颐养天年，不如就由他替补吧。孟凡，从今日开始，你除了继续照顾安乐公主之外，朕赐你上仪局司乐一职。谢皇上隆恩。起来。谢皇上。好。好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真的是那么回事儿，是吗？看见他。哦，参见上仪大人。免了。谢上仪大人。上仪大人，决定谁来补替何思月的位置了吗？你们问这么多干嘛？早点知道可以了结心事啊。又不是要你来补替，了结什么心事？哎呀，好了，我们啊就不要再多问了。这有什么决定，上仪大人自会告诉我们的。急什么呀？香莲，看你倒像已经把肉吃进嘴巴的样子啊！你说什么呢？这里啊，人人都是有机会的。谁不知道女呼声最高？记得别吝啬啊，到时候请大家吃顿好的。你们都说够了没有？你们都别指望了，人选已经定了。可这里要算香莲最有资格做司乐，要不是香莲，那还有谁啊？奴婢孟凡参见上仪大人。奴婢是奉周公公之命来拜见上仪大人的。周公公已经通知我了，你是来接替何思月的吧？以后还请上仪大人多多提点。你都擅长什么乐器？实不相瞒，奴婢对音律只是略懂皮毛。那你为什么会当上司乐呢？是皇上要奴婢来的。皇上，怪不得他上次收买何思月，在御前表演《霓裳羽衣曲》，原来就是为了奉承皇上。看来他早就觊觎思月这个位置了。看来这个女人很有手段。你们都说够了没有？既然如此，那你就先行认识一下她们。这是香莲，是这里最能干的宫女。这是水云，这个是秀蝶。孟凡初来乍到，虽然身居司乐，却什么也不懂。以后还请各位多多提点。这里就是教房了吗？是啊，这里就是内教房了，主要是管理教习宫廷音乐、指导艺人的地方。其实教房共有5处，除了这里之外呢，长安和洛阳都分别设置了左教房及右教房。这里主要教习歌舞及散乐，既是民间说的俗乐。至于雅乐，则是太常